这是台湾发展量子科技的重要的里程碑。那我们也让世界看到台湾坚强的科技的实力。那么我们不只是在国际国造、国建国造、自制卫星，现在更有自研自制的量子电脑。那么这些都再次证明台湾制造是一代接一代的努力与突破，更是台湾人的骄傲。台湾的制造不仅能够在天空、往太空航向海洋，更可以走进未来。那么量子电脑已经被视为是下一个时代的运算工具。那么三年多前，廖俊智院长就曾经向我提出，量子科技可能是晶片制造之后各国竞相发展的下一个时代的科技产业。那么台湾也应该要加速来发展我们量子科技。因此呢，我们在2021年底由中研院、科技部跟经济部跨部会合作来建制产业合作平台。那么，并且从2022年开始的5年内投入80亿元来提升台湾量子科技的实力。那我们要特别感谢参与的很多研究机构跟大学团队啊，我们一起加入了这个对于未来科技的一个重要的